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搁种解说两句啊，含你做参考。解文说理。好朋友，咱来讲日本时代文学家赖和先生，中华出名人。伊本身若读林雅堂所写迄本《台湾通史》，读到有感动的时阵，伊笔就举起来，写一首7言绝句，其中有一首伫咧怀念清朝时代，带遮的百姓起来起义的帝万生，也就是帝条春。诗句伊讲：帝条春役一时英，灭地干戈气不平。今日定军山下路，万人夜夜捉金星。诗句咱落去听，过去甲文说李国正捌招你探讨过，讲赖和先生原来邀请念歌的歌仙杨清池去到因兜念一部《辛酉年》一歌诗，正就是咧描写帝万生起义的过程。伊当阵无录音机呢，赖和安尼一笔一字抄落来，变做一部《辛酉年》一歌诗，四个人念歌。有史以来，目前上较早的记载，就是赖和所抄的。赖和对帝万生遮尔有所体会，学者研究，伊的先祖就是有去互万生反连累着、影响着。伊的笔写这首诗，伊是咧同情遮的德国斗菜刀起来甲政府拼的百姓，所以伊诗句讲，帝条春也是当时的英雄。灭地干戈气不平，政府若熬花做了好，哪有可能无风无摇的倒大树？正就是已经水渡到那后啊，才灭地起干戈，大家徛旗要造反。过去4句人，咱听辛酉年一歌诗的时阵，我哪有听到？帝条春徛伫咧山顶看出去，那天外大家拢爱徛红旗、采红旗，结果大小庄头数不尽算袂了，拢徛红旗，正就是我帝条春的天年。毋过咱嘛知影。咱嘛知影英雄好汉拼无过，去互满清人消灭掉。伫咧倒位？正就是伫咧定军山。定军山就是今日所讲中华的八卦山。所以赖和的诗句，伊咧怀念几十年前起义失败的帝条春。今日定军山下路，万人夜夜捉金星。迄万人就是鬼仔火啦，冤枉死的啦。人吼。半暝半经过八卦山，看到迄个竹仔头，拢有迄个鬼仔火扑出来，表示赖和诗句，就是咧同情。搁像头拄我咧讲，同情这手无寸铁，出来甲政府伫咧车平的百姓。